只是谢谢爸爸照顾我们，然后把我们保护得很好，然后让我们3个就是平安健康的长大。然后爸爸父亲节快乐，我爱你。我觉得一佑好像有话要说的，我觉得你很有机会在当中来祝福一下爸爸。你要哭的，父亲节，来，等一下。最像他哦，就喜欢哭。然后我想跟他讲说，辛苦了，因为神学院嘛，这么大的年纪去读书，他也跟我说他背那个什么希腊文哦，很苦啊，很像回到那个以前读书的那个年代哦，然后就想感谢他。就是在我一样的军旅生涯当中，然后因为他自己也是士官长退伍的，所以他很懂那个军队里面的一些习惯，所以他告诉我说，有那个压力就是说出来，然后都在这样子，然后。对啊，就这样了，不要再讲了，很累了。好，谢谢你，谢谢你的新传器。好，下一个团契，妇女团契，也是我们今天的压轴。棒子交给队长。